第7集，吉娃娃奇奇的毛绒冒险。从前，在奇幻王国的一个美丽城堡，住着勇敢的吉娃娃奇奇。奇奇是奇幻王国中一只生活在阿丽亚家的吉娃娃，拥有一双大大的眼睛和一身柔软的白色毛发。一天，当奇奇走进奇幻王国的大树林时，他意外地遇到了一群毛茸茸的生物，它们的毛发各自颜色缤纷，仿佛是树林中的生命之花。一只长毛的小绿精灵跳到奇奇的面前，欢快地打招呼。奇奇兴奋地摇动着尾巴，跟着毛茸茸的生物一同进入了这片神秘的大树林。树木在阳光的照耀下投下斑驳的阴影，形成一幅美不胜收的画面。奇奇充满好奇心地四处张望，发现了这片树林中各种奇异的生物。有一只蓬松的兔子，毛茸茸的耳朵在微风中轻轻摇曳。奇奇走上前，友好地与兔子打了个招呼。兔子欢快地回应着。吉娃娃奇奇点点头，和兔子一同在树林中欢快地跳着舞。其他的毛茸茸生物也加入了，形成一场欢乐的毛茸茸派对。奇奇发现每种生物都有独特的舞步和歌声，使得这场派对更加缤纷多彩。接着，一只毛绒的小松鼠跳到了吉娃娃奇奇的肩膀上，于是奇奇和兔子、松鼠以及其他毛茸茸的生物展开了一场精彩绝伦的冒险。他们穿越树丛，翻过小溪，发现了树林中隐藏的奇迹。在这个冒险的过程中，吉娃娃奇奇结识了更多的毛茸茸朋友，包括一只会说话的熊，一群彩虹色的小鸟，甚至还有神圣的水晶鹿，闪耀着光芒。这场冒险中，吉娃娃奇奇学到了很多关于大自然和友谊的知识。他发现，这片树林不仅充满了乐趣，还有许多需要保护的美好。吉娃娃奇奇和新朋友们共同决定，在未来要一起努力保护这片美好的树林。
让更多的生物和吉娃娃们都能共同享受这片毛茸茸的奇幻世界。这是一个充满魔法和爱的王国，等待着琪琪与阿丽亚探索更多的冒险和奇幻世界的魔法。